为大家介绍一下今天的比赛规则和评分规则。评委根据每部分评分结果明确给出分数，由工作人员计算。今天的工作人员是我们越南小团队小阮和小南一起做的。选手决出比赛成绩，评分标准为100分。我们一共有四个部分：一、教学态度及教学内容，共50分。大家来看一下，第二，教学方案手段，30分。第三，教学效果20分。第四部分是时间，由我们小团队继续工作。每位老师有15到20分钟的包我授课，招播时间主持人会提醒大家。那么，首先让黄老师来自澳大利亚为大家讲课。听黄老师说数字啊，二、四、六、八、十、十二。继续数下去，好，慢慢的把眼睛睁开来，我们班级同学非常好，我们是高级班啊。好，同学们，大家来看一下，我们上两节课学的有关我们全球的联合的关系。看一下这个题目，大家想一想，看一下题目 Global Connections， 想一想啊，脑子想一想，看看这些是画的什么，脑子里面想这是什么地球、哦、地
地球。对，你说世界的地图。对，想到了世界地图以后，我给你们两分钟，你们两个人讨论一下，看到这张图画以后想到什么内容，自己可以充分想象啊。两个人说可以，对说对，两个人说可以，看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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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张老师说一说，中文用中文说。What language do you already know that you could use to discuss global conventions？ 刚才不是说过了吗？语气怎么样？关系。关系还有呢？世界公民。对，互联网还有呢？想到没有？没有问题啊，我们因为是新的题目啊，没有问题。Listen to learning, learning, listen 很重要的啊、哦。What are our global connections? OK， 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新词语啊，那么你们慢慢来，我们放啊。这是我的声音，我非常骄傲啊，王老师非常骄傲。听第一遍，认真听。好，只需要听就可以了啊。我来布里斯班读书已经六个星期了。澳大利亚真是一个好地方。我给家人买了一些澳大利亚特有的纪念品，想让他们感受一下澳大利亚文化。可是我看了一下这些纪念品，才发现我买的这些东西好像都不是在澳大利亚制造的。太了，想我把这句再重复一遍。给妹妹的考拉玩，可是我看了一下这些纪念品，才发现我买的这些东西好像都不是在澳大利亚制造的。制造的练出来了啊！我们泰国老师制造的词汇又来了。看了一下，这是我们今天主要学会的词汇。看了一下，看了一下啊，看了一下。好，下面继续听啊。给妹妹的考拉玩偶是韩国制造的。韩国制造啊！你看，制造的韩国，考拉是韩国制造的。考拉哪个是考拉？指给我看一下。第三个。这是对不对啊？对啊。好。给弟弟的 boomerang 是中国制造的。那么 boomerang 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黄老师傻傻的不知道，您告诉我这什么意思啊？我们假装你们都是澳大利亚学生，肯定学生知道的，对吧？这是什么？我不知道。你们是我的老师，告诉我 boomerang 是什么意思啊？不知道啊，你们也不知道啊？那我就告诉你，是土著人的，真的啊，我们做的一种玩耍的东西啊。给哥哥的防晒游泳衣是孟加拉国制造的。让我再看一下，我买给姐姐的英基阿塞利亚海报是宣传她在加州好莱坞演出的海报。给爸爸妈妈的澳大利亚坚果巧克力是从夏威夷进口的。什么？澳大利亚坚果竟然是从夏威夷来的，好奇怪哦！我以为这些都是澳大利亚的东西，应该是在澳大利亚制造才对啊。我记得澳大利亚坚果是澳大利亚的土产，我来上网查一下。哦，原来澳大利亚坚果和夏威夷坚果是同一个东西，在夏威夷生产的叫做夏威夷坚果。让我再看一下，就说我买的澳大利亚坚果巧克力吧，坚果是夏威夷产的，工厂是美国人的，巧克力是从象牙海岸进口的，只有包装是在澳大利亚啊。现在中国在云南也开始种植澳大利亚坚果树，那我带这些澳大利亚坚果巧克力回去给爸爸妈妈还有什么意义吗？没想到一盒澳大利亚坚果巧克力竟然是这么多国家一起生产的，有意思吗？有，语言不一定很准确，你们都是老师，可以帮助我啊。黄老师是一下子看稿就读出来的，没有第二遍的，因为那个澳大利亚人工很贵，所以录影师呢一下子我就看就，否则的话没有钱了啊。
王老师是省长，好，那你看，看了这个片子之后，这个说明以后，你觉得对你有什么启发？我给你们每一个两个人两分钟准备，然后呢，我要看每一个人先来说，然后黄老师要给你们奖品。好，开始，两分钟，好，到两点五，头三点零，一分钟开始。好，两个人说说一下，你看这个有什么启发？说一下。用一句两句话啊，两个人一起说，两个人一起说，哎，两分钟，对，来，看一下什么启发，什么想法，什么想法，选谁抢谁，选谁，两位讨论，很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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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很有意思啊，对啊，德国老师你说有意思吗？很有意思啊，特别喜欢，我很感动，好，还有一分钟，我时间不够，你们是高级学生，所以呢我就不会给你很多时间，我听到老师说的很不错，哎呦，很有意思啊，这全世界都有联系的，我们都联系在一起，我们是一家人啊，我们是一家人。好，时间到了，我让几位老师说一句话。你看这个小的像小故事一样啊，有什么启发？用，我看了一下这个故事，我看了这个故事，不用你想啊，就我看了这个故事，或者我听了这个故事，我觉得用这个词汇，我看了这个故事，我看了这个故事，或者我听了这个故事都可以的啊。我觉得怎么怎么样，一句话就可以了。哪个说？俄国老师说。好，我看了这个故事以后，我觉得一个国家的特产不一定是在这个国家制造的，这是好像是国际化的结果。所以，一个特产在几个国家可能制造的。这个意思，所以可以说我们不是各个国家，但是可以说又是一个国际一个大村，国际大村，对，国际很大的一个地球村，对吧？地球村说得很好，俄国老师学中文这么好，黄老师很感动，谢谢。我是哪里感动的原因？我很感动。好，下面我们要请泰国老师杨老师说。看杨老师有点睡觉了，但是我知道睡觉是好的，因为他在想怎么样把说话完整的说出来。好，杨老师说一下。我看了这个感觉，在世界上有什么莫名其妙的，什么事情都会发生的。哦，莫名其妙，什么是问话？说的也对啊。好，那位老师，好，因为我们时间不够，我们就赶快说一下。那个，好，马老师说一下。我看了这个，我就感觉，我想到了熊猫、电脑和手机。哇，不是熊猫，苹果。苹果两双手。因为苹果电脑，你说它是在美国，在加利福尼亚设计的，但是它的生产和组装常常是在中国。很好，一个句子，一篇文章就写出来了。你看，就是小故事。写作一个文章，我们做老师的要给学生样板，他们就会做。就像我们要，因为我们要学习的，看了一眼进来什么样，要给他们一个样子。好，下面时间不多，我再你们两个看一下题目，一分钟读一下。看不见没有问题，我拍照然后发到网群里面，我们用现代的科技手法让你一起学 engage。OK， 下面我把它拍下来。很小字，我来不想印出来。我们要环境保护，所以呢，我就没有印啊。我呢，来先看啊。我再看一下，稍微小一点，稍微小一点，稍微小一点。对，然后我拍到了群里面，然后呢，放给大家看啊。好，继续往下面看。好，好，对，再看，再看。其实我要印出来好一点，但是我觉得。浪费纸嘛，就拿到群里去嘛。好，总的来说呢，我让我们来每个想练习英文。好，我们这个英文老师来，过来，请，过来，张老师，读一下英文，可以过来。
就大家一听，我们一起练英文啊，双语啊 ，bilingual skills 啊。我从来。Okay. Global connections. Our world is becoming increasingly connected, interdependent. Interdependent. Very good pronunciation. 谢谢你们。